第12号台风奥麦斯最新路径横扫中国东部沿海，狂风暴雨即将来袭。奥麦斯于昨晚8月20日8点正式低调出生，目前正位于中国台湾省东南部、菲律宾东北部转悠玩耍，预计8月22日前后将给我国东部沿海省份带来一股强大夏日末期的暴风雨。中国台湾、福建、广东、浙江、上海、江苏、山东或能享受来自台风的降温解暑。从卫星路径看，台风保奔向日本，暂时不登陆我国。但由于台风属于奇葩的突变性天气，带来暴风雨的能量不容小觑，随时可能高变大小和登陆方向，要及时做好防范措施的准备，以防人身财产安全遭受损失。